朋友们晚上好啊，欢迎收听灵异电台。咱们今天晚上说的这个事儿啊，您说它算是个灵异事件吗？我觉得不算，但是这事儿呢它也邪，而且呢这事情呢还挺感人的。所以说这期故事呢，我希望我安静点，慢慢的给大家说，您呢也安静的听。这个故事是咱们家一个叫老黎的大哥提供的。大哥今年40岁了，他说他讲的事情啊，发生在他很小很小的时候。老黎大哥呢，小时候9岁这年，有一天下午，这天下午呢，跟着村里的几个小伙伴上山上玩去。他是陕西这边的人，家门口呢就都是黄土的高坡。跑到山坡子上玩去之后呢，几个小孩就瞎捣蛋，然后有一个小朋友就带着他们，就非得往那个高处爬。结果这天下午可能爬了有20多分钟吧，就爬到那个山坡子的顶上去了。小孩很少爬这么高，爬上去之后啊，特新鲜，站在山坡顶子上就四处看。刚好这山坡对的角度呢，能看见他们全村子的全貌。当时啊，老黎大哥就朝着自家村子瞧，然后站在顶子上就问旁边的小伙伴：哎，哪个是我家呀？老黎大哥有点转向，没分清楚。然后小伙伴呢就给他指，说你看，那不是就是你们家吗？大哥当时就朝着小伙伴指的方向看，可是一看不对，我家后边有2棵的大杏树，这怎么现在还剩1棵呀？马上老黎大哥就跟小孩们说：那不是我家，我家2棵杏树，你看那就1棵树。可旁边的小孩全都说你胡说八道，那明明就是2棵树，那就是你家。但是老黎大哥当时揉了可能得4、5下眼睛，无论怎么瞧，那树就是1棵，另外1棵杏树瞧不见。可旁边的此时都是小孩，没工夫跟他纠结这个东西，孩子们各自玩各自的，唯独剩下老黎大哥自己呢，在那盯着。这不是我家呀，我家后院2棵大树啊。然后老黎大哥就开始绕着这山坡子上四处看，结果换了个角度，哎呦，仔细再一瞧啊，只见有1棵大树倒了。这棵大树是藏在另外1棵大树后边的，如果它要是倒了，你看不见，你看着它就是没了。但是换个角度再一看，这大树横横的在地上躺着，树杈子全都已经砸烂了，整个树枯倒在地面上。一下子老黎大哥心里边就咯噔一下，啊，我家后院树倒了。这会儿就有点顾不上什么了，马上就想下山。后来下山之后跑回了家，老黎大哥直接就回了家了。到家的时候，他奶奶跟他妈妈在院子里了，他爸爸和他哥哥什么干活去了，不在家。张嘴他就跟奶奶妈妈喊：咱家后院树倒了。奶奶跟妈妈一听，你说的啥玩意儿树倒了？老黎大哥又继续说：树倒了，树倒了。奶奶跟妈妈以为是真的了，领着老黎大哥就奔后院去了。可是还没走到后院了，因为那个大树它很高嘛，看得清清楚楚。老黎大哥抬头一瞧，没倒，2棵杏树就在后院摆着了。这一下老黎大哥有点懵了，刚才我在山坡子上看就是倒了。然后老黎大哥呢就觉得太奇怪了，就继续跟奶奶和妈妈在这儿叨叨。可是说了有这么7、8句吧，一开始奶奶跟妈妈还应和他，就说他说那意思，你小孩别胡说八道的，
看错了。可是忽然间的，他还在这傻呵呵的跟奶奶妈妈说着呢，奶奶一下子急了：哟，你在哪儿看见的？这会儿咱大哥还不知道怎么回事呢。我就在山坡子上看见那树就倒了。可奶奶瞬间一把把离哥给抓住了，是揪过来就照后背上面拍。当时离哥的妈妈都傻了：娘啊，这是怎么了？奶奶也不说，使老大的劲儿朝着老离哥的后背就拍了3、4下。这会儿老离哥才9岁，再加上他不是那种太坚强的小孩，小的时候奶奶这一打他，躲妈妈后边哇就哭了。可是妈妈就不干了，他必定是亲儿子呀，干什么呀娘，您打他干什么呀？但是奶奶当时好像知道自己做错事了，站在原地也愣住了。后来愣了老半天的，奶奶才说：不让这孩子胡说八道的，那树是你男人小时候他爸种的，他太好好的，他说树倒了。当初种树的时候他爸说了，一棵是我们家老大，就是他大爷，另外一棵就是他爸。你说他这才好好的说树倒了，这不招邪吗？他们当地人说的这个招邪俩字，实际上就是咱说的不吉利。妈妈当时一听就听明白了。那咱说到这儿，我得给您介绍一下离哥家的情况啊。离哥家有个大伯，比他爸爸大6岁，可是大伯都没结婚，20岁的时候给没了，意外去世的。家里边就剩这么一个独苗，就是他爸。还有就是离哥家的爷爷也去世了，当时呢，等于家里边的男人就剩他爸一个人了，剩下还有3个姑姑，3姑姑有2个已经嫁出去了。还有就是离哥的爸爸这边也得说一下，离哥是家里的老3，前边有2个姐姐2个哥哥，而且这俩哥哥姐姐呢比离哥大好多。那也就是说，这会儿离哥的爸爸妈妈已经老大岁数了，奶奶都70来岁了。那为什么要说这个呢？其实也很明白，就是告诉您后院的那2棵树，刚才奶奶不说了吗？是他爸爸生下来是爷爷种的，也就是说那棵树得40多年了，他爸这会儿已经40多岁了。40多年的大杏树老高的了，朋友们。所以这孩子待好好的，他说那2棵杏树倒了，这不怪奶奶难受，因为本身大儿子早就没了，就留下这么个老2。奶奶当时听完心里边肯定是不痛快。再接下来这天这事儿就这么过去了，翻了篇了。奶奶跟妈妈说了，不让他晚上跟爸爸说。可离哥呢就觉着自己太冤了，待好好的啊，让奶奶跟妈妈一个人说了一顿，一个人打了他一顿，晚上这一天都不太痛快。可等到转过天来，离哥过不去这件事儿，就琢磨我昨天就是看见那树倒了，怎么一到村子这树就又长上了呢？然后下午大概是2点多钟，离哥越想越不痛快，自己又跑那山头子上看这树去了。可是这回再跑进山头子上，从山上往下边一看，啊，这树就是倒着的，并且临去山上之前，他仔细看了下他们家，这回是绝对不会认错的。当时离哥就出现了幻觉了，真的出现幻觉了，诧异了，这怎么回事啊？这不对呀！可是反复几次，跑下来上去跑下来，只要上了山头子看，那树就是倒着的，横横的在地上撂着。可是一回村回家后院一瞧，那树就在那儿杵着。
这事儿可把黎哥弄得魔怔了。当天下午小声的跟妈妈说了，但是没说两句妈妈就急了，因为爸爸是妈妈的老公，奶奶昨天已经说了缘由了，妈妈不爱听。虽说没打黎哥，让黎哥别再说这事儿了。那这下黎哥可就有点不知所措了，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一个小孩从这天开始转过天来，神经兮兮的，老往那山坡子上跑，往家瞧。结果没有2-3天，就让邻居给注意到了。邻居有个老奶奶啊，也是跟他们家旁边的，比他奶奶小个10岁8岁的，打小疼的。这奶奶忽然间就看他老在这儿折腾，就问他：这娃是干什么呀？这是你老上那山上来回来去跑，颠跟疯了似的，这是干甚呢？然后黎哥一看可有人问他了，赶快把这事儿就跟这奶奶说了。这个奶奶跟他奶奶呀，俩人的这个思想是平行的，说白了都信着传统的东西。但是这奶奶比他奶奶小点，脾气也相对温柔。听完黎哥这么一说，这奶奶就给黎哥慢慢分析，但是分析出来的结论跟他奶奶说的是一样的。但是黎哥就敢跟这奶奶聊天了，他就问这奶奶：奶奶，你说我爸会不会真的出事啊？这老太太什么事儿讲得比较清楚，她呢说话相对比较温和，就跟黎哥解释：我们啊，这都是老年间的人了啊，我们身子都埋了一半，快死了。我们说的这个事儿你不要往心里去，你们是小孩，我们这都是封建迷信，不要听这个事儿。但是你不能再跟你奶奶跟你妈妈说了，怎么着我们这代人呢忌讳这个东西。黎哥这天下午跟老奶奶这通聊天，算是把黎哥的扣子解开了，说出去了这个事儿。而且老奶奶也给他解释了，并且嘱咐他让他别再上山看去了。所以从这天晚上，黎哥就把这事儿放下了。但是这事儿不是这么简单的，后边的事儿也就是过了3天。在这3天中，黎哥不叨磨这事儿了，翻篇了。可是3天之后，突然间的一天下午，俩哥哥啊，风风火火的背着爸爸从地里回来。到家的时候，爸爸就已经都昏迷了，家里人就乱了套了，这是怎么了？这是。结果一问哥哥，这才知道，刚才爸爸在地里干着半截活，人就晕过去了。可结果从这儿开始，他爸爸就没再起来床。起初当头疼脑热治，可是治了些日子不行，他爸嗓子疼，晚上疼得嗷嗷叫。后来隔了5-6天，哥哥们一看不行，给他爸送医院去了。可没想到啊，到了医院一检查，食道癌晚期。后边据说在医院里边活了可能都没有15-16天，人就没了，手术都没法做。据那个医生拍出来的片子说呀，说这癌细胞已经颤的这5脏6腑全都是了。再有就是最后还有个邪事儿，黎哥说他老爸走了之后，没出几个月，那棵种了得有40多年的老杏树死了。好了，朋友们，这故事咱就说完了。还有一个特别重点的事儿我没跟您说，前面咱说了，这2棵杏树，一个是代表他大爷，一个代表他爸。但是他大爷没了的时候，那棵树就没事儿；他爸没了之后呢，那棵树就不行了。您知道为什么吗？实际上黎哥也跟我说了，他说我爸的名字里是确确实实
带着个数字儿。好了，朋友们啊，第一个故事咱说完了，欢迎继续收听灵异电台，精彩继续。话说咱们之前呢讲过很多关于公路上的故事啊，在公路上呢有拦车的啊，搭车的，捣乱的，挂车上的，还有就是大半夜车坏了停那儿来了个吓人的东西的。可咱讲了这么多，有一个题材咱没说过，那您听没听过，就是有些东西能把这车弄得不走了，或者说是一辆新买的家用轿车，结果遇上脏东西了，导致这车开不过20迈去。而且还不只是这些，还出来奇怪的东西了，要搞人家车主家的孩子。您说这故事邪门吗？我告诉您，邪门大了。那接下来我就开始慢慢给您叨叨，您来听听这到底是怎么档子事儿。这个事情呢是咱们家一个叫张西西的小姐姐提供的。小姐姐说的事儿呢，她说这是我公司的同事讲给我的。西西呢是河北省人，家住在河北省的这么一个小县城里边。可是呢就在几年前，他们县城这边不只是他一个人，好几个人一块儿跑到一个大公司找的工作。这大公司可不在他们县城，在市里边，但问题是距离他们县城得20多里地。当时一开始这公司说是有班车的，可是后来没班车了，班车停了之后给他们改成车补了。但问题是对于西西他们来讲，车补也不行，有的小姑娘她天生不适合开车，你家里给买了车她开不了。结果西西就挠了头了。挠头完了之后呢，西西就跟同事们商量，因为有好几个都是他们县城的。然后呢就有这么个同事，人家家里有车，是个男的，他跟他媳妇儿俩人都在西西单位上班。结果西西呢就找人家说去了，说那意思能不能搭你们车回去。人家同事人不错，从这开始呢，西西就坐着同事的车天天上下班了。那为什么开始给您白话一通这个呢？就意思就是告诉您说，这个事儿就是在车上讲的。因为白天在单位工作，啥天都聊不了，讲这个故事是很特殊的一天晚上。这天晚上正赶上就是不太好的日子，中元节。下班之后呢，同事呢上班的时候有好些个都听咱们家节目，是真听不是胡说的。然后呢下班了之后呢就讨论起来了我这个故事呢。西西当时一听完可就好奇了，什么事儿你们快给我说吧。可是没想到这两口子人家可能也不研究这些东西人就是爱听，他也不知道自己的故事有多吓人。但当时是晚上，坐夜车回家，此情此景，再加上又是特殊的日子，这两口子在车上一边开着车把这故事讲了。但讲完之后给西西可吓了坏了，因为讲的这个故事整件事来回来去说的都是关于他们家这汽车的事。结果到最后西西问他们，你们没换过车吧？你们说那车是现在这辆吗？结果这两口子告诉他说，对，就是这辆车，而且呢就在这附近遇上的。我去，您别小瞧西西，别以为他胆小，是因为这事儿他真吓人。真正的事情是发生在讲故事的头3年。头3年有一天晚上，他们两口子开车上亲戚家去，不是上班去。当时车上带着孩子了，孩子这会儿岁数很小，也就是3、4岁，刚会说话走道刚利索。结果到亲戚家呢玩得很晚，10点半左右才回来。回来完之后呢，他们就往回家开。开着开着得路过一个小城市，因为亲戚家很远也都是县里边的。
可刚开进这小城里边，一进去啊，刚进城的位置有这么一片居民区啊，周围还有点人，还有点卖烧烤的什么的。刚开过去，这车不知道怎么了就犯了病了。本来这新买的车开个100多迈跟玩一样，你现在的汽车都高端，是吧？可是这车不知道怎么了，就一直卡在20-30迈就上不去了。她老公啊稍微懂点汽车，他认为是离合器坏了，因为现在都自动挡的嘛，感觉就是永远卡在1档上不往上挂。老公反复停车折腾了半天就是不行。可问题是当时这个位置旁边没有修车的，没办法。但是这车你说它是完全不走吗？走还是能走的。结果她老公就跟他媳妇儿说，这多亏了能开，要不然得叫拖车了，真他妈烦，这刚买的车怎么这样了？往前面看看，或者你拿手机搜搜，看看哪有修车的。他媳妇儿这会儿抱怨，因为刚买的车不高兴啊，怎么回事？怎么刚买的车就坏呀？可问题是这车它就是不行，开得贼慢，油门都踩到底儿了，就是不往前走。就在这功夫，他媳妇儿正拿手机在这查那维修站了，就是看哪有修车铺啊。可没按了2下手机，当时她老公在边上在那说着话了，你查查，你看看这周围什么的。可忽然间的，他媳妇儿说，你别说话，什么声音？她老公当时在这着急弄车了，一听他媳妇儿说这个，什么呀？你别一惊一乍的，你快查吧。可是他媳妇儿更不干了，你别说事儿呀，咱车上有人。这一惊把她老公吓一跳，什么呀？怎么了？可此时他媳妇儿完全失控了，让她老公赶快麻利的停车。当时的位置不好停车，在道上，老公还得把车打到道边上才能把车停下来。可是就这个过程中，他媳妇儿就疯了，是一直在车上闹腾，并且闹了没有几下，在车上直接骂起来了，而且一边骂着一边还抱着孩子，死死的抱着。你们滚！你们他妈的是干什么的？别动我家孩子！我告诉你，我不管你是什么玩意儿，你动我没事，你动我孩子，我跟你拼命。可问题是这会儿老公傻了，在边上，媳妇儿你干什么呀？你疯了？你太好好的，你怪吓人的，怎么了？可是他媳妇儿什么都不顾了，赶等没几秒钟把车打到路边上，他媳妇儿开了车门，抱着孩子从车上就跳下去了。下去之后就往人多的地儿扎，抱着孩子就跑了。这会儿她老公都不知道该怎么办了，也下了车，把车赶快灭了车，上去就开始追他媳妇儿。可是他媳妇儿完全失了控了，老公在后边就喊呢，你干什么呀？别跑了！这会儿马路边上有人，因为晚上的这会儿是有夜市儿什么的，人家一看这两口子疯了，这是吵架了。可跑出去了，起码得20-30米、30-40米啊，距离车。终于他媳妇儿是跑不动了，抱着孩子就站在原地站住了。老公，咱车上闹鬼了，有鬼要抓咱孩子。她老公一听，什么玩意儿？哪有鬼啊？可他媳妇儿又说，你听不见是吗？有俩人说话，就在咱车上说话，说的是啥？另外一个我听不懂，他说的是什么？有一个我听得懂，有一个在那劝另外那个说话听不懂的，说那意思你别弄人家孩子，人家这孩子没招谁没惹谁的，还是个小孩，你弄人家干什么呀？可是那个说话听不懂的，他跟发了疯似的在那叫唤，
明显就是不听，就要照咱们孩子下手了。你现在知道为什么车开不动了吗？你明白了吗？哎呦，这么一说，她老公站在原地懵了。啊，不是，你神经了吧？是真的？列位，两口子在这儿闹嘛，大喊大叫的，旁边的人能听不见吗？没一会儿就围上来2、3个人呢。这里边有男的什么的，相对来讲河北人嘛，善谈，也外向，再加上也热心。又一听这两口子原来是这个事儿，立马有人过来就掺和了。当时有个岁数挺大的40来岁的一男的，兄弟啊，你别听你媳妇儿说的，你以为是胡说。我告诉你，这路段斜，我们就住这门口，这马路上老出事儿。可这会儿他这男的和他媳妇儿俩人可怂了，这怎么办呢？大哥，我是真没听见，可是你看他非说他听见了。哎，然后人家这几个人还不错，陪着这男的一块儿回车上去。到了车那儿，别提多吓人了，没人敢过去，只敢离着老远的把车摁开，摁开完了不敢过去，围着车转看，一边看着这男的和另外几个大哥在那念叨：“那啥，老先生们呐，你这户人家挺不容易的，两口子带个孩子，您放他密码吧，啊，您看您就放他密码，您高抬贵手了。”后边是念叨了半天，在大伙的陪同下，这才敢接近汽车。结果接近汽车还专门让他媳妇上去仔细听听有没有人。最后确定了车没事了，这才再次着车的。着车的时候，她老公还是担心，觉着这车估计还得开不动。可没想到，油门一轰，踏板一踩，这车一切恢复正常了。当时两口子一看这个，赶快开车就离开这儿了。后来从这儿开始，俩人再没来过这个地儿，反正就这个小县城绝对不去了。好了，朋友们，这故事咱就说完了。很清晰的一个故事啊，没啥弯弯绕的，比较直白，就这么档子事儿。后边他媳妇儿给好些个人都学过，他听见那声音是啥样的。有一个声音偏细，他能听得懂，说的就是咱们人话；还有一个声音偏粗啊，但是说出来的字儿语序像是人的语序，但是说出来的字没有一个你能听得懂的。你说它像韩语吧，不是；说的像日语吧，也不是，说不清楚。还有就是那人的声音极为的粗劣难听，就跟我似的。行了啊，开玩笑了，我声音其实大叔音，讲故事还行，是吧？好了，接下来马上给您说他第3个事儿。精品男兄弟呢是潮汕的，广东潮汕地区的，他们家呢是龙江一带啊，就是您知道那个龙江猪脚饭吗？没错，就是他们那儿做的。他说的事儿呢发生在他13、14岁的时候。13、14岁的时候，精品呢特别淘气啊，属于是那种跟着身边的一帮小坏孩天天搁外边玩，经常是3、4天的不回家。结果有这么一天，这一天估计出去玩去，玩了得有2天了，在外边一直住在同学家里啊。然后呢，晚上大概是9点多钟，跟同学正在那玩着了，不知道是干什么了，他爸来电话了。精品的爸爸平时不怎么回家，在市里边上班工作，他呢就是欺负他妈妈，他妈妈拿他没办法，但是他爸只要是一回来，他立马就怂。所以这电话一看是他爸打过来的，立马他就慌了，不要说话，不要说话，我爸打的电话。拿起电话来，这孩子还假装在家睡着觉了。喂，老爸啊，
我睡觉了，有什么事啊？可没想到他爸在电话那边，呸！啊，你他妈的睡着觉了是吗？你在哪里睡着觉了？我现在人就在家里了。完了，当场就尴尬无比，让他爸在电话里边是一通的臭骂。最后他爸告诉他了，别管几点钟，你必须得给我滚蛋回来。精品男是骑着电动车来的同学家，这天晚上这电动车还没充电，但是有点电量，纯属就是硬着头皮9点40快到10点钟从同学家离开的。同学家是在另外一个村子，离他们村子老远了，你就是全马力的骑电动车，他说也得骑上个怎么也得30分钟。可是骑到了有这么15分钟左右，这电动车逐渐的就没了电了。可电动车一旦没了电，比自行车还难蹬，因为它沉，给难受的呀，蹬一会儿骑一会儿，蹬一会儿骑一会儿，所以延缓了他回家的时间。这会儿他心里气坏了，恨死他爸了，但是又不敢惹呀，一边推着自行车一边生气呀。他怎么今天回来了呢？倒霉死了。可是正在这自己心里叨磨着，当时可能是由于刚被他爸说了再加上自行车又坏了，他就没想到这晚上走夜路害怕的事儿。可不经意间，生着气往右边一抬头一看，只看见右边有棵树，树上的树梢顶子上边站着个人。这人个子特别矮，可能1.3米、1.4米左右的身高，佝偻着身子，看形体上看像是个老太太，但是不能确定因为这件事从头到脚他都没看清楚这个人。可问题是这人站树梢上站着，还用说是什么东西吗？我不用跟你们说了。再加上精品他本身是潮汕人，特懂这些东西，一下子自己就意识到坏了，瞧见脏东西了。马上精品就低下头，假装看不见。当时其实是想把车掉头往回推着跑的，可是一琢磨不行，往回推他追上来是一样的事儿。结果自己纯属就是逃避，或者说是掩耳盗铃，低着头假装看不见，推着车就往前闯。走了可能没有6、7步，10来步，就已经跟这棵树走到平行的位置了。但刚走到这棵树平行的位置，他就听见这棵树上面站着那个东西传来了一声咳嗽声，就这么一嗓子。可这声咳嗽声之后，他听完了，脑袋瓜子咵就一炸。当时精品说，我就跟拿电击了似的，他这声音好像能刺激我，一下子我脑袋瓜子就炸了。炸的这一下全身过电，头皮汗毛全竖起来了，但是一下把他给打醒了，什么都顾不上了，把这电动车扔在原地，撒丫子就开始往前跑。精品从同学这儿回家必经的就这一条路，没别的道，也就是说这条道不说是完全直的，但是道是很明确的，就这么一个走法。所以说接下来他是摸着黑往前冲什么都没想，并且他也知道只要玩命跑，有个几分钟就能快到家了，或者就算到不了，你离老远的也能瞧见村子。精品当时小，体能好，小孩不知道累，结果往前这一跑，一下头没回，就跑出去好几分钟去。可是越跑就越不对劲儿，因为这条道他特别熟悉，怎么感觉自己老在这周围绕过。但是这会儿精品可顾不了这么多，疯了，还是低着头往前冲，玩命的跑，就没停下来过。
可是直到了跑到了得有15分钟左右了。不对了，再加上也跑不动了。精品感觉自己现在眼巴前的这条路好像又回来刚才这条路的进口了。那么也就是说再往前跑又得路过那棵树。这下精品嘎噔就站住了。坏了坏了，鬼堵墙了，鬼堵墙了。你看他心里边还特别清楚，要不说潮汕人和咱们不太一样啊，真的他从小就受这种东西的教育。马上精品就按照小时候听老人说的，把鞋脱了，把鞋脱了往地下拍，然后把鞋往天上再扔，拍3下扔到天上去，鞋尖指哪儿你就往哪儿跑就行了。这个办法精品使得很顺，啪啪啪的就按这办法做了。可做完继续往前跑，当然了，半跑半走了啊，这会儿没体力了。可是越走越不对，他说压根旁边的这个树都不带动的，我就感觉我自己像是原地踏步似的。也就是说我的脚踩在地上是往前移动的，可是周边场景全是不动的。那这下精品更扛不住了，一琢磨这个不行了，不是跟爸爸赌气或者说害怕爸爸的时候了，立马掏手机就要给他爸打电话。可是这手机不知道怎么回事，死活就是打不开机。小时候精品用的手机可不是咱现在这智能机啊，不是这种啊，是那种手机，上面带按键的。他说当时这个手机不是屏幕不亮，是按键失灵，无论我怎么按，这所有的按键是不管用的。这会儿精品可就更慌了，人整个就失了态了。我跟您说，我不是夸农村的孩子，这要城市孩子已经吓昏过去了。亏了精品从小啊8、9岁他就晚上出去玩去。但这会儿精品心里边又琢磨起来了，不行，要不别跑了。这个想法不是乱想的，他们那儿也有这种说法，他也明确的给我写了。我们那儿老人们都说，遇上这个鬼搭墙啊，要是破解不开，你就在原地坐着，别动了。精品一看这个，就找了个光亮点的地儿，就是稍微那点地儿啊干净点的，直接就蹲在那儿了，没坐下。可是刚这一蹲下，忽然间的身后就又传来了一声咳嗽声。我告诉您呐，这声咳嗽声跟刚才的咳嗽声是一样的。这一咳嗽，精品身上就跟过电似的，唰的一下。刚才的咳嗽声精品不说有准备啊，但是他先看见那人了。可是这第2声咳嗽声可不行，他是突然间来的，吓得精品不自然的就转了头了。但是这一转头坏了，一看那个东西就在后边的道上站着，距离精品呢也就是8、9米远。那这下精品可就又吓坏了，起了身的继续向前瞎跑。这回跑的方向精品改变了方向，不往路上走了，往这旁边的田地的道上跑。就是田地中间它不有那个小走道吗？人家那边是半水田吗？对吧？往这上面跑。但跑了没有几下，那水田道很窄。我不知道您来没来过广东，广东田地之前修的那个道不像北方，因为广东人本身他就小嘛。结果跑了没有1分钟左右，咣啷一下一脚踩空了，咵就掉旁边那个稻地里了。稻地里边都是麦子，湿漉漉的，整个这个精品一下子就成了个泥猴了，就摔进去了。可是估计是水的缘故，或者是泥土的缘故，起了作用了。这摔下去之后摔得生疼，但敢等精品捂着腿再一坐起来，哎呦哎呦，可是朝着周围一看，砰的一下，周围瞬间暗下来了。
但是您别担心啊，暗下来是好事，因为现在晚上它就是暗的。也就是说，刚才精品看着周围看得很清楚，或者说是稍微有点亮，那都是幻象。但结果精品这一起身再仔细一看，那棵树就在右边，自行车就在他身边放着。起身走出这个道地，出去可能走个10几步，自行车就在道上摆着了。不过这一下子不知道怎么回事，精品说我不至于这么怕了，感觉一切恢复了正常。马上掏出了手机给他爸打了个电话，把事儿跟他爸说了。他爸虽说特恨他，想抽他，但还是骑着摩托车出来迎他了。后边精品慢慢推着车，这才回的家。最后呢，跟他爸是距离村子有个5、6分钟的路程相遇的。这天晚上的事儿，他爸一直不信，认为精品是为了逃避挨打瞎编的。可是精品的确是摔了一身脏泥，腿还摔破了，所以这天呢回家也没有打他。但是后来精品老把这事儿跟身边的人说，结果呢是村里边一个比他爸爸得大15、20岁的这么个大伯给他讲的，说呀，所有的这个鬼搭墙都是有缘由的，这个东西它就准定就在你附近了，诚心的给你捣乱。但是你小子机灵，你抬头看见他了，说白了他藏处上就是捣乱的。还有就是他那声咳嗽，这大伯说亏了没听到他第3声咳嗽，亏了你掉到旁边的泥地里了，不然的话这第3声咳嗽只要咳出来了，你肩膀上的3盏灯就全灭了。这男孩子要是阳火一灭了，可就不是这么简单了，那弄不好这一天可就出大事了。好了，朋友们，这故事咱说完了。您看精品说的这事儿特民俗，是吧？您放心，这不属于什么封建迷信，这纯属咱们中国5000年的文化。这个是咱们的民间文化，尤其又是乡村文化。就跟那个老农民呢，一看天红了啊，火烧的鱼儿，明天啊准是高温，就跟这个是一个道理的。这是一种老百姓们日积月累的这么多年了摸索产来的一个规律。当然了，像有一些怪神乱力的农村的解释，他们也是没办法，实在是搞不清楚了，是吧？但是这些事儿呢，他又没法解释，因为咱不可能穿越回去啊。当时回到那个精品的旁边，兄弟你别怕，把树上那叫下来，我看看他是啥，是不是？咱也回不去，所以有些事儿他就只能是一讲一乐呵，然后当个故事，咱就翻篇了。哈哈哈。好了，那今天咱就到这儿了，朋友们，明天的节目更加精彩，咱们明天晚上再见。